安排了，巫师也是要用保温杯喝水的。Okay, Gryffindor. I know. Hufflepuff. You belong in Ravenclaw. Right. Slytherin. 其实是膳魔师和哈利波特的联名保温杯了，包装和像本魔法书，封面是霍格沃茨的校徽。浅浅拆一下吧，杯套居然是巫师袍的造型，看来他被分配到师院了。格兰芬多女孩看到红格子就走不动路，安全锁扣的设计，杯型时斜挎身上也不用担心误开漏水了。316L 不锈钢材质，保温又保冷，容量足以满足本巫师的日常需求。任何一个巫师没有这个我都会伤心的。看来今年魔法学院的热门单品就是它了。